今天做这个虾仁炒蛋，所以是虾仁比较讲话比较大声。为什么？因为虾仁炒蛋呢、啊。哦，都会炒蛋。是虾仁跟蛋炒啊，摆前面的炒的比较大声一点啊。对，虾仁的处理有没有什么特别要注意的地方？有，就清洗完之后，我们做一个基本的这个基底味道，这里面盐巴。加什么？用盐巴。盐巴。然后盐巴也不用太多，因为我们待会调味会调到2到3次左右。然后白胡椒粉。然后呢，对一点点的这个鸡粉。原本以为虾仁炒蛋是就是虾仁跟蛋都丢到锅里翻翻炒炒就好了。对对对，没有。平常你还有先腌过啊？对对对，米酒。米酒。这都是随心情来。是依你今天购买的量，不是因为这原住民的偏好，不是啊，没有没有，这是特别，没有，这是否考试用，否考试用，对对对对，一定要加酒来去腥。然后你如果没有想要加糖的话，其实可以试着加我们这个蚝油，用蚝油，对，蚝油可以来，蚝油有甜味就对了，对对对，它有甜味，然后它不是咸味，它会还有一个鲜味在里面，对对对，然后就让你的那个海鲜的味道啊，然后再更提味出来，对。对，然后这边在做七分熟，还是要腌一下的啊。对对对，还是要腌一下。然后这个时候抹均匀之后呢，太白粉再进。太白粉也要进去。对，还要裹一层粉啊。对，这个时候太白粉跟地瓜粉为什么选择太白粉呢？它呢滑顺。对对，因为它碎没有关系，它碎就没有关系了。因为它是要让蛋可以滑嘛。然后像有的都会一次就把那个粉啊跟那个调味料都放在一起，然后有时候就会忽略掉，就是粉跟那个你刚下的那个调味料它会糊成一块。对对，然后接着呢就让它静置一下，切待会我们要做的那个备料，除了这个葱白之外，然后还有我们这个绿葱的这个部分。然后这次呢我们所选用的这个刀品呢，是经过战争的823的。是，对，是金门的钢刀，我也去采访过。对，然后啊，我的父亲也是有参加过这个823。因为我们讲真的哦，我岳父是真的有参加过823炮战。对啊，我爸也有参加他们的英勇战机。他们只要一抽到外岛签的时候啊，基本上那个连上的队长就会说，你就写一封书吧。可是那一封书可能是最后一封，那个就叫做遗书。对，然后讲好听一点叫家书。家书，对对对，道别书。好，我们就依它的量哦，其实这个只是陪衬而已。哇，你切得很好哎。对，这个就是丙级的那个考试过程。可是我那个有一个那个厨佛朋友啊，他也跟一些有拿过丙级证照的一些的朋友合作过。对，通常他都是分配他们去洗菜。哎呦喂，哇，这个洗菜而已嘛，对不对？还有备料，如果他没事洗完了，可以再备个料。备个料，对对对，对，差不多啦。我们一开始在厨房也是先从。都是这样子嘛，对啊，万丈高楼平地起嘛，对不对？嗯，烤饼起的时候，其实基本上都会做到一个配色，就是黄绿红，黄绿红，对对对。那个时候我们比较讲究的就是色香味，三原色嘛，对不对？三种颜色嘛。然后这次是用的这个红色的彩椒 ，OK， 对。然后那你用差不多可以轻松一点了哦。是啊，又到了我们问问题的时间啦。好，那我来问你哦，是，请问中餐厅的圆桌啊，上面常会出现一个转盘，请问？那个转盘最一开始设计的原因是什么？我们有三个选项哦。好 ，A 第一个是方便大家夹菜，一定是嘛。B 是为了卫生，有可能啊。你看 ，C 是贵族的象征，有钱人才会有，对啊，才会这个有钱才能够经常用圆桌啊。方便大家夹这个是不太哦，被发明哦。哦，你要想找最早，对，请作答，三选一。方便大家夹菜 ，B 为了卫生 ，C 贵族象征。方便大家夹菜。正常的选择之下，一定是方便大家夹菜，要不然你的就是。好，你说这样转，这边你借过一下，我要吃。然后要不然就是他如果都不能动的，我跟你交换一下。如果这个空中如果发生擦撞的话，就是我换一下菜啊，站起来不方便。有道理，有道理，绝对是。那你们选什么？跟他选的一样。哦，也是方便夹菜。怎么样也都是这个。baby。答错了，答案是 B， 为了卫生，对，是不是很难相信？准不准跟卫生有什么关系啊？其实就是因为。
为当时呢，在民国的那个时期，有一个公共卫生的专家伍连德发明的，因为他那时候觉得肺结核十分的猖獗，然后他们就觉得说，会不会是因为共识，因为大家都弄同一个筷子嘛，然后去弄同一道菜，然后那时候才会把这个肺结核直接爆发。可是后来有发现，其实研究学者有说，其实跟那个共识是没有关系的，肺结核。对，所以那时候因为他研究了这个，他以为是有影响，就做设计了一个圆的桌子。对，然后旁边放一个公筷跟母匙。对。后来因为大家也觉得这个东西都设计出来也蛮方便的，后来就沿用了。所以公筷母匙要谢谢肺结核哦。对啊，我没有学到一颗，是太棒了。也谢谢你答错了啊。对对对，来，那我们就继续准备了。哦，对对对，我们可以听到更脆。他本来想要忽略假装，我们终于能知道花花是不是真的可以严厉的惩罚。他说他下手为什么是我？下手很重的。这个男女的，我初次见面呢。女生男生打，男生就女生打了。对嘛？哎，我跟你说。嘿，你说事情嘛是爱，你知道吗？打事情。来，我跟你说，我结婚了两个孩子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很想演。你在想什么？我完全不想想什么，我只是想要你有个借口。那你就是打你一句。爱之深，爱之深，责之切，打你深，痛我心。对对，在人生痛在娘心啊！是啊，是这个意思。那刚整个这一段，你有教了我什么吗？啊，教了你就是那个为了卫，为了卫生，圆桌卫生，圆桌的由来。学到一课是不是？有没有好？长知识了哈。太小力了吧！哎呦，人家卖不过来。我们示范，亮哥示范，亮哥示范，亮哥示范。你至少，你至少要这样子。哦，那头要这样子，也不行，也还好。你看，连他都觉得是不是还好？不是，不是，不是。你也还好，你明明就还好，明明就还你打你打你打，这也还好。不影响做菜吧？不影响，不影响，不影响。那你继续忙吧。好，我们再到小猪那边去看一看。好，谢谢。待会有人要打的时候再通知一下。没问题，没问题。打个泡影。经过这里蛮香的，可以停留一下。可以，可以，可以，可以。好，这个有点像在做鱼香茄子啊。好香哦。那是肉先炒，先炒香哦。对对对，很香吧？很香，很香。你们炸过外面的样子？对，茄子也炸好了。而且很漂亮。对，扎好了。茄子就是难度，就是在这边。你扎的时候，你一定要就是那时候，你就看到它漂亮那种，有一点点晶晶的这个样子。哦，发亮了，差不多。不可以太久，所以你就是要看它的颜色。为了怕那锅肉被它炒坏，我们还是别打扰它。嘿，我在切辣椒，因为它就是炒的那个青椒辣椒，还有碧琪的话，我们都是片，因为在中餐里面就是条对条，丝对丝，片对片，这样的话才会有一样的熟度，才不会说有一些有熟，有些没熟，所以辣椒会把它先拍扁，然后再把它中间这个切掉，然后把籽拿掉。对，你不只是喜欢做菜，你对那个刀工也很有兴趣。对啊，一下要切萝卜啊，一下切些辣椒。对对对。然后这边呢，就是刚刚那个荔枝肉已经好了，卷好了。对，现在大概是160度左右。对，160度左右，然后我们就可以把荔枝肉放下去。哦，现在有那种枪直接分温度啊。那如果没有那个枪怎么办？怎么知道160度？我们会用筷子。用一样筷子，或者是我们会丢一个冲下去，然后看它有没有在。像它有时候丢粉，上次那个凯师傅就有教过嘛，对，所以要看我们的节目，我就记得我也有讲过，有时候每一种油的油温的起烟的烟点不一样。而且如果在家里你们想要自己做菜的话，怕油很浪费的话，对，其实可以直接用那这烘焙纸啊，对，烘焙纸。哦，我们折一个小盒子，小盒子，好，纸，盒纸，对，折纸教学啊，折纸教学，我们先对半折，对半折完之后再对半折，的确有点像我们那时候蛮刚好的，好像正方形一样，对，就像我们那时候在折家里用纸折垃圾桶，哦，丢厨余的，就丢一些骨头的，对对对对对。我其实以前也会折，可是因为太久没折忘记了，忘记了，然后忘记了，我就是忘记了。以前有时候会帮妈妈折一点，折一点，然后让妈妈可以嗑瓜子，那个丢那个。经常自己会拿来用啊。因为用烘焙纸的话，就不会浪费这么多油。不然我们锅子很大，其实很多家庭主妇不知道油用然后去哪里。而且烘焙纸好处是它会隔绝油脂，它不太会渗进去。哦，它不会沉下去。它不会沉下去，就是烘焙纸是可以。这么厉害。是可以这样子，下面热，它不会烧起来这样子。对啊，那它不会折垃
你还好吗？你是个姿势门槛好吗？蛮适合的，你要慢慢折哦。看你要折多快，折到还好。我们计时10秒，没有折完的话，我们就打起了哦。四、五、九、八、等一下，六、五、四、三，要折好。一、再十，再十秒，再打，再打，再打。七、六、五、四、三。你放咸盐忘，然后就放天灯，好不好？稍微咸盐忘，就点火就可以了。这边这边就可以炸嘛，但有时候我们一锅料理后，我们这边还可以炒东西。哎呦，哦，其实就是两边都可以用。好，我们听到这个哔哔哔哔的声音，还是有点啊，不会，你现在是说它有点这个，因为碧琪可以小炸一下哦，碧琪可以先炸，对，可以小炸，口感吗？可以，那本身就已经脆脆了，让它先小过油一下，小过油一下，你好好顾内锅，好好顾，好好顾内锅，谢谢。这边都快做好了，谢谢。喜欢我们这集的内容吗？现在要做的就是按赞、订阅、加上小铃铛，跟着我们一起啾啾，快点！